最近含人个讲绿洲，绿洲啦，含绿洲，咱台湾天气算袂歹。含我常常讲，天佑台湾，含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，含五谷丰收。含伫咱台湾，大细汉拢爱珍惜这美丽报道。我今日来树林行政中心，看到咱台北个天气，蓝天白云，我就感觉真欢喜。咱伫美丽报道的时阵呢，大大细细拢爱珍惜台湾，爱护台湾，这是我一直强调的。因为伫台湾是真可贵的所在，咱有民主自由、言论自由的国家，啊，咱家己的国家，佮爱好啊珍惜。再度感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